就是很简单的，就是说我们要冲凉，清理我们的口腔，清理我们的身体，让我们的身体没有什么压力。在冲凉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就是清理你的喉咙，就是吐痰，打喷嚏，跟刮舌头，就是这种，这个当你刮舌头的时候呢，你要买的时候呢，你尽量去买这种，因为这种呢，它的刮舌头会比较容易。如果你是用那种牙刷的呢，它可能就没有那么清洁了。那么如果我们刮舌头呢，其实它有很多的好处，它会帮我们让我们的口腔清洁，然后就是还有就是说，当你要唱歌的时候，我们的口腔清洁的时候呢，当你要唱歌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唱得很高音，这个是其中的一个方法。为什么是吐痰，然后打喷嚏、上厕所，还有就是说我们要剪我们的鼻毛。其实鼻毛是一个很重要的环节，一个因素，因为当我们的鼻毛尤其是男生或者是有些男性荷尔蒙比较多的人，当他们的鼻毛越来越长的话，他们会那个鼻毛呢，它会把我们的呼吸系统阻塞着。当你很难呼吸的时候，你就会感觉到可能会有生命的危险还是什么。其实我们身上有很多地方都有很多毛发，就包括我们的鼻孔我们的耳朵然后剪了这个鼻毛呢，至少能够让你有机会呼吸。那么当你能够呼吸的时候，你就能够延长你的寿命，这个是其中一个方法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们要多喝一些温水，温水就是煮过的水，可以说是烧水，但是不要太它的水呢不要太热，多喝一些温水呢，少喝一些冰冷的东西呢，其实对我们的身体是有好处的。它会就好像如果你把